有时候真的不能太相信自己的眼睛，靠近一点，换个角度就会发现，这竟然是用各种废弃的材料拼出来的。这种能在展厅里炫过你视觉的艺术，是一种越来越受关注的创作方式。再生艺术，艺术家会把旧布料、旧玩具、塑料碎片、报废金属，甚至一些电子垃圾等等重新组合，去呈现动物的形体和质感。远看像真鸟，近看全是废物。这种强烈的反差，也是它吸引人的地方。这些作品不仅仅是在做一只鸟，很多创作者也想借这种材料讲一个关于生态和环境的故事。在雕塑里所看到的塑料、金属等等，本来就是真实环境中动物可能会接触到的垃圾，所以作品本身就形成一种特别的冲突。它看起来很美，但它的材料在提醒我们，现实并不总是那么美。